好，直播各位观众，带你来关心现场的最新情况。记者目前所在位置呢，就在北检的正前面。那其实稍早呢，一位资深的媒体人，也就是国民党党会的前副主委呢，他也毛驾牵引来到了现场，要来进行陈抗。不过呢，因为他走的这个范围是在北检前面的这个博爱路，那博爱路这个路段其实是被警方来进行管制的，民众是没有办法在这里进行滞留，包含小草也没有办法在这里进行声援柯文哲。因此呢，刚刚毛嘉庆一来到这边呢，准备要举牌的时候，就被警方来进行柔性劝导，并且暂时代理了博爱路。我们先来听一段警方稍早的说明。本日因为该团体是有生存的机会，因为有民众在网路上号召要包围地检跟地院，那本分局为了维护那个机关的安全，防止冲突的发生所以我们采取从严的部署，如果有违法脱去的行为，我们绝对会依法就办，以维护相关机关的安全。那目前就是警力的部分大概是部署了大概几个分局，然后多少？我们本次除了本分局以外，另外也有动用另外三个分局我们是警察局有开一个指挥所，那目前动用在相关的周边的警力是目前是动用400人，因为那个博爱路它是集会游行的禁制区，那我们今天也针对博爱路以及周边的道路有发布管制公告假设说有民众要来滋扰叫嚣司法机关影响判决等等的我们会依照警察职权行使法第27条以及28条来进行驱离人车。所以刚才的判令主要是因为他有拿这个手举牌的部分。对，因为我们目前是管制的状态，而且我们也有发布我们的管制公告假设有民众在场有拿那个标语来叫嚣那我们会依照警察职权行使法把它驱离到适当的地方另外也是为了防止不同意见的民众会发生冲突。因为民众已经在小南门捷运站那边有一个合法的集会现场，那如果说有民众支持方的我们会劝导到那个集会的合法的集会现场，那如果是反对方的，我们也会尽速将民众带离避免两个不同意见的团体或者民众有发生不同的意见冲突。那稍早呢，我们其实可以听到警方是表示说呢，博爱路这个路段呢，就是进行的部分，民众跟小草是没有办法在这边来进行滞留，或者是在这边来进行声援柯文哲。不过呢，现在在记者的背后左手方这边呢，其实毛嘉庆也疑似呢在这边要按铃来提告。那提告的详细内容以及最新情况，我们随时为您掌握。我们先将镜头交给棚内。想看更多精彩新闻影音，请订阅、按赞、进新闻，并开启小铃铛，接收最新影片通知。